关梦溜着弯，有凶蛇虎豹。一抬手看过另一排排，都正好。对面的小山贼，功夫没练好，拿上2把大板斧，居然对我接刀。这江湖实在是乱糟糟，有太多小小。东夷我西我论本事，3脚猫。今晚加餐管饱，有门下就好。这些大侠每个都经不起红烧。书也没读多少，要替天行道。谁是天，谁是道？有没有思考？说得多，做得少，话没过大脑，只能当配角。走一遭，红尘中过，唱着江湖，该有我名扬。你们轮番出场，能有几分风浪？渐行渐，君子一自强，我就是君子的模样。断水成王称霸，夜宵再加上一锅老鳖汤。